实际上对这个胆总管结石的治疗有很多种方法，一个呢就是开腹的胆总管切开取石术，还有就是这个微创的用腹腔镜的方式切开胆总管取石，还有一种就是我们通过中医中药进行排石，这是也是一种方法。那么开腹这个胆总管切开取石，它有哪些优点呢？首先第一个，这个手术呢，它应该说它是主要是针对胆总管结石这个病的治疗的一种方法。那么它的优点，第一个呢就是这个可以在直视下切开胆总管，在直视下取进结石。如果是胆总管里面结石比较小，还有不太清楚的情况下，可以通过因为开腹可以通过这个使用胆道镜来取石，把胆总管的结石给取进，这是它的这个开腹的直视下它的一个优点。那么它的不足呢，就是第一个它要开腹，开腹和微创的手术相比，它的创伤、它的切口比较大，说它创伤也比较大，出血也比较多，术后呢病人的疼痛肯定是比微创手术要重。第二个呢，它的恢复也比较慢，恢复也比较慢，所以